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讲32字技法表现规律第5个内容：浓淡干湿。刘存慧，国家1级美术师，北京市特级教师、教授，现为中国民族画院副院长、北京诗白艺术研究会会长、北京美术家协会理事、北京朝阳区美术家协会副主席、中国书画研究会理事。师从娄师白先生，擅长写意花鸟画及山水画，尤以画风雨为佳。我们的第一次讲要为大家介绍荷叶的墨色变化。好，下面我用1号的大笔为大家来讲解浓淡干湿的墨色变化。把笔吸好水以后放在旁边，然后在调色盘里边倒上墨汁儿，然后用大笔调墨汁儿，形成浓淡的色阶变化。笔可以翻过来，可以正过去，形成浓淡。表现荷叶的干湿浓淡和表现其他的干湿浓淡是一样的。荷叶里边没有干湿浓淡墨色变化，你很难出现水墨淋漓的结果。我首先说一下怎么样创造结构。行笔是最重要的。当我们侧锋下笔以后，很快的就要翻笔上去，形成了一个由上向下、由下向上的一个顺笔逆笔效果。这个效果出来以后，不许吸水，要用笔中的墨色，用笔腹跟笔根的力度进行皴擦。移动的位置就是您将来笔中的干笔触效果，大家看得到。没有移动或者小的移动的位置，水分比较多，就是笔中的浓笔和浓墨所表现的具象形的部分。作为荷叶来说，我们都知道荷叶是圆的，怎么表现出圆？我们只能让现在这几笔形成圆叶当中的某一个侧面。作为中国写意花鸟画，用水很重要。下面我吸水，笔腹吸水，笔腹吸完水以后，直接就在干笔旁边继续画湿笔。干湿浓淡，干湿浓淡，浓淡干湿都是一样的。这时候出现了，画面当中的淡墨的润笔，水分多；淡墨和浓墨相交错的枯笔，比较干；浓墨的润笔比较浓重。3块相加，我们就可以形成一个结构去表现。3块相加，大家拿这支笔继续蘸一点墨，把它勾出来，就是一片叶子的结构，很清楚。那么这片叶子继续向上画，你就是想找形。我们继续画，笔中没有水了，我们也要再用干皴的笔触表现一下结构和块面转折，然后笔腹吸水过去，吸过来，把这个刚才干皴的这个笔触给它破了。这个破的方法叫做以浓破淡法。在我们第一次讲课的时候我提过，那个是水的运用的时候，然后我们破它出现现有的这个状态。大家一看，这个叶子有润的，有干的，有湿的，有浓和淡的区别。里边的空白我们可以继续吸点水往里带，让它出现点中间的过渡。这就是一片荷叶。这片荷叶具备了笔墨的关系，然后我们可以顺便把它画出来，画一个荷杆，这片荷叶就成型了。下面我再画另一个淡一点的叶子，大家看一看。用这支笔吸水，先把笔弯一下，笔腹吸水，然后调整一下淡墨，
在这个位置转笔，我把笔翻过来转笔，皴擦转笔，画到这儿，画到这儿，又笔腹吸水，你看一次性这水就用没了，又笔腹吸水，调了点重墨，画连接这个造型，使它产生一个叶子的状态。注意，现在要出点彩儿要来了，大家看，刚才这片叶子和这几笔叶子是形成了这样一个整的叶子，现在我画上这个淡叶子以后，我不想让这个整叶子出现这种形状了，我就可以借此把这片叶子形成一个完整的叶子。画的结果是这一片叶子的笔触归这片侧面叶子所有，然后我又调了点浓墨，把上面一收，问题就解决了。这片叶子就变成一个小的了，而这一片淡墨形成一个另外一片叶子的形态。这就是中国写意画要做的表现关系当中的自然变化。我觉得这很重要，大家画当中有时候就是为了创造一个新感觉，你才去尝试的。这样的话你也觉得有乐趣。我再蘸点浓墨，把这片叶子的造型再夸张一下，笔墨再夸张一下。这个是以淡破浓之后又用的一次积墨。这次积墨如果笔墨当中水分很多，这就是以浓破淡的形式；如果水分干了，这就是纯积墨的形式。现在这片叶子就形成了重的一片，淡的一片。又吸水，用笔腹，利用笔不离纸的这种表现手段来画。大家注意，我这笔没有离开纸啊，画一个小印儿，还可以画一个中锋的小印儿，画过来。这是一片叶子、两片叶子浓淡干湿的一种组合。下边我为了大家学得更清晰，掌握得更牢固，我为大家做一个不是这种组合形式，它会出现什么样的问题我做个样子为大家演示一下。原来的画法我们每个人都经历过，那就是说可能只注重笔行笔，只注重行笔相加，来想一笔一笔的加出这个叶子的形，这样会造成什么结果？当我画了这1笔、2笔、3笔、4笔、5笔的时候，我就发现墨没变化。我画了都5笔了还没有变化，势必要静下来停住思考一下。其实它缺什么？它就缺破这个形的变化。比如说我用笔腹吸水，吸完水以后我把这个形破掉，我不让它是这样一个形，然后不仅破掉，我还留点干笔，就没了。因为干笔加淡墨加重墨会组成一个干湿浓淡结果，它的语言是靠这个综合体现出来的。我们单纯的摁住一个淡墨不看，只看重墨，肯定没有语言表现，或者表现不够丰富。因此破它，既然要破它，就出现一个黑白灰的组合。这时候我们就要看吸水调墨之后，我再做一个笔触，1笔、2笔、3笔、4笔、5笔，我就要看这5笔浓墨和这5笔浓墨会不会有相似之处。相似的墨色有了不怕，你只要形不一样，也会不一样。就怕相似的墨色有了，形还一样，不是这么画形，还是在这么画形，就麻烦了，它就会出现画面当中的重复。因此我觉得我们一定要记住，为了练这个笔墨的干湿浓淡，请大家记住避免排列组合合页避免，特别是没有墨没有水了还要蘸一蘸继续再画，避免这个的结果是会使大家画出1片、2片、3片叶子，以至于数片叶子都是一样的，因为方法一样既然这样，我们说我们应该调整，那么什么样的叶子可以让它破你这个格式，让你一上来就会有好的感觉？我为大家来举例子
刚才我们画当中大家看到了，我是用浓破淡、淡破浓的形式做的。下面我再为大家做一片叶子，咱们不上来以后要画叶子的外轮廓，我们上来以后先吸点水，我们笔略微蘸一点浓墨，在一个构图位置合理的状态下，我们来考虑。比如说，就在这儿吧，就在这个位置，我们做，在这个左侧上边这正好有点淡墨，我画两笔，我画这两笔，大家一看，明显的就是造成一个简单的笔触组合，然后我把这两笔勾一下，勾完的结果，大家看到了，是一个叶子小叶的一部分，然后我又画了一笔。这时候我可以考虑它有杆没有啊？如果有是这样的，这时候这片小叶可能就是这一片叶子当中被烂掉以后剩的那部分。我这时候可以调点重墨，给它勾成叶脉。勾好了，叶脉勾好以后，我就想，根据这一组叶子，那片叶子需要画多大，需要画多重。这时候我先蘸点浓墨，调一下笔，能不能为了这片叶子要进一步的造型，我单画两笔重墨，因为这边是湿墨，这笔重墨我就画枯笔，画到这儿不动。好，如果它和它墨色不重复，肯定对了。这时候我吸点水，我就会把这笔强调一下形，而把这笔和它连接。当我一连接，我就发现这片叶子原来没破坏之前就是现有这个状态，它是侧面的。那么好，那我就干脆把这片叶子给它长上，它可能就是这样的。这就是荷叶的这个简单的一个创作思路，一个创意。这样的画面你画起来，你所有的叶子就会自如。我们画荷叶追求什么？我们画荷叶就追求笔墨淋漓酣畅，变化大，用水用到极限，枯笔画当中造型表现丰富，我们就追求这个。因为只有体现中国的水墨味道体现到位了，我们才给人家一种感觉，中国画的力度、味道和中国画独特的这种绘画韵味。这种韵味我觉得是靠它的意境来的。意境的综合因素在于兴趣和情趣结合的好。下边呢，我拿小笔调点墨，勾一个白色的莲花。这样的话呢，我和这个干湿浓淡相结合的墨色会形成一种对比。勾在哪儿呢？首先要勾在这儿，我看看白色莲花，一笔一勾，可以掏，这叫镂空，就这个杆在前，这个线在后，这叫镂空杆在前，线在后。白莲花，好，勾好。白莲花勾好。这个白莲花勾完了，就等于把这块空白占了。我们一张画，每张画都要有空白，右上侧的空白，左下侧的空白，右下侧的空白，最后都不能一样。这个空白你看它是这样的多边形变化的，这个空白是几乎是一个三角的，都不一样。下面我又调了点浓墨，在这个角上勾一个没有开的莲蓬，或者是花骨朵，就是花蕾都可以。我先画一个花蕾，然后在它的旁边露一个莲蓬。大家看这莲蓬可以勾先点再勾，先点再勾，先勾再点都可以画完莲蓬以后，就把这个花给它完善一点。这又出现了一个小花。这个画了莲蓬了，这个就不要画。如果两个花同时都是格式一样，都要带莲蓬不好这时候我就蘸点浓墨，把这个花蕊点出来。一点这花蕊，这个白花就变得厚重了。这个也如是，适当的少点两个花蕊，因为这边点的多了，它近呢，它也完整，那个不完整
是吧？画面当中花不要多，如果你叶子比如说是1、2、3、4片，切记呢花不一定非要多，你花也是4朵、5朵，好像就欠考虑。这个花画完了，是不是要画一个杆儿呢？不一定，大家注意，您看这么多线在这摆着呢，1个线、2个线、3个线，甚至还有3条淡墨线，这些线就已经支撑了这个花了。切记不要为这个花再单画一个杆儿，那就太具象化了。因为我们画写意画，齐白石讲，作画要在似与不似之间，是吧？似与不似之间，齐白石讲这个道理，是为了让大家在画写意画当中求不似，不是为了让你画像的，是为了让你画的不像，并且还是。这是我们应该对古人的一些名言名句、一些艺术理念要有一个新的认识和理解。下面我就用刚才那支大笔打起来，吸一点水，调一点淡墨，补一下画面的上边的空白，比如这个就堵住了。堵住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看这是不是可以下来一条线。比如这就堵住了，画一条线，是吧？这条线如果堵住，觉得单一不好看，我们可以破一个，啊，这还可以再破过来。怕这个墨色淡，有时候淡到很淡的状态下，你这画一拖出来就不淡了。我们画要脱表啊，你脱表当中，只要后边衬一层白纸一脱，那个淡墨全出来了。为什么中国人有一句话叫“3分画7分表”？它不是夸张裱画，而是夸张这个裱以后的这个墨色变化的这种道理，啊，这样这个画干湿浓淡都有了，是不是都有？我们验证一下，干墨比中有，大家能看得到，我指地儿全有，我一指到地儿全是。这干墨造成什么了？干墨造成飞白了。飞白是什么呀？飞白就是肌理啊，肌理就是这些没有画到的地方。有的画家画到这儿的时候，就干脆把这个肌理再拢一下，哎，就变成叶子了，啊，一画变成一个叶子，它就是这片叶子的一个整个一个结构，把它点一点，哎，这是一片肌理。有的就不拢，因为这儿有线了，我再拢不好，就变成墨色，变成干脆是干的干笔肌理，这都可以，但是它是干的，干的在画面当中特别重要，没有干笔就没有湿笔存在，这是一对矛盾。然后就看浓淡。现在这张画的浓淡，我觉得还可以再加重，因为这时候您画到这里，也要拿起墨来，往盘子里再倒点浓墨，然后拿大笔，笔必须是湿的状态啊，看看是不是湿的啊。好，吸浓墨，调好了这个浓墨，薄薄的浓墨过来，在某一个具体位置重墨强调。我这么做，您也可以这么做。为什么？因为画到这个的时候，往往可能是因为宣纸的问题，可能是因为墨色原来不够浓的问题，会造成有些墨色干了以后是变淡变浅了，就不像您湿的时候那么丰富了。所以要适当的加几笔重的，加这几笔重的以后，画面当中可能层次会更明显。然后随时还可以改这个花的这个心儿的位置。你看这心儿又改在这儿来了，刚才是在那儿，现在改这儿，啊，随时可以加点金脉，啊，都可以。在写意画没有干的时候，这种变化调整都可以。然后，比如觉得这2条线齐，也不许随便把叶子夸张了一个形，也要看着结构走。比如这笔可以加点啊，加完了以后，比如觉得还是不舒服，那您就吸一点水，就在这个位置单独画一笔小叶儿，就不齐了，小叶儿就长出去了，长出去以后，它就会形成。这块黑墨被破坏出另外一个形，哎，画面就感觉丰富。那些地方就尽量不动就不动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在虚处，干湿浓淡为什么要这么要求？就是为了表现虚实。下面我们想让这个花不变成白花了，我就拿一点曙红颜色调起来，放在调色盘里边，拿一支中号的笔，这支笔就是画花使的，你看这个颜色还有是吧？就画花使的，调一点红，哎，把这个花的上半部染一染，侧锋染一染，染一染，这个也是染一染，这个也是染一染，
你看就不用调了，越染越淡，因为它是后边的，越染越淡，就形成了一个带点颜色的一个花的造型。这个染法叫什么？叫勾勒填色法。勾勒填色法是先勾后染，墨骨加勾法是先墨骨后勾，我们这个叫勾勒填色法。大家应该通过这一勾，又掌握了一个新技巧。这样画面当中就笔墨有了，浓淡干湿有了，达到练的目的了。那么这张画还要有情趣啊。光画一个莲花，莲花里最好有点动的，因为我们画一张写意画，写意花鸟画，鸟语花香追求的是一种感觉。荷花呢？荷塘清趣，清趣在哪儿了？有点小动物，比如有一条小鱼呀，有一个小蝌蚪啊，或者有点小青蛙呀，或者甚至有点什么小鹅呀，或者鸭子。因为这个空间大，我们看起来那块白，画多大东西？画太小东西不行，画太大不行。你比如我画一只鹅或者一只鸭子，肯定就大了。所以我们觉得它虽然是大，但是它只能画小东西，因此我们就点上一条小鱼，拿那支红笔，笔尖略微调一点墨色，小鱼一条，转笔一转笔画出来，一定要转笔画一条好，两条好，那根据您的这个需要，一条有点单，那我再画一个，两条鱼，两条小鱼画好了，画好了以后，拿那支小笔蘸浓墨的笔，把它完善一下，把背部的鳍画出来，这必须是浓的把它的眼睛画出来，把它的前面的嘴画出来。画小鱼的时候注意，两边的分水就不要画了，太具象了。因为我们画的是写意画，只要形具备，神韵有，画面就有意思了。我们求的是情调，是吧？写意画画到这个程度的时候，你还有一个调整的过程，就是看你这个叶子一干了，你就发现白有时候是多怎么办？我们调整调整，但是本着一个中心思想，我们是表现浓淡干湿的，用大笔吸水，吸完水以后，淡淡的在后边画点淡叶子，使那片叶子延伸淡淡的堵一下，你一堵就把这花挤出来了。这花不能都露着呀，4瓣5瓣全露着不好，得有点堵的地方。所以这个叶子有时候堵它是很重要的这个地方也是适当的堵一点，这个堵上边下边不堵，这花这边的花是堵下边，上边不堵，上边不堵，堵旁边，这样的画面就会感觉舒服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就又加了一层淡墨。我觉得画面当中的效果就是靠这种感觉来不断调整，特别是画荷叶，没有浓淡干湿，画面感觉笔墨平板质是最不好的这一张画的题款，大家看得到，怎么题？我一直是要求学员在绘画当中把题款的内容放在创作当中。同学说了，老师，我想把这个题款题在横处。好，那么这时候你就要强调下边的某几个竖线是不是合理？怎么强调竖线？我再加一条，不对，我再加一条只能破坏黑白，破坏留白里边的这种空间关系。那你可以加点其他的内容，比如说点，比如说我拿这个笔蘸了点浓墨，拿小笔蘸点浓墨，蘸浓墨，蘸好，拿小笔，然后点这个杆上的这些小毛刺，这一点，你点哪个不点哪个，就已经告诉你你有主有次了，已经告诉你你想强调谁，想忽略谁点的不要太多点的不要太多，跳跃点上面也是点几个，不能都点，后边的不点了，点这几个，画面就丰富多彩。下面我把画题上，大家看看，提一个什么呢？池塘深处。下面我们盖章，用我们
选择好的印泥。我们今天的印泥，我们用一个发冷一点的颜色的，啊，红里面发冷一点颜色的，把它盖好。这盖章的时候，如果你要太在角上，你也可以往下盖。比如这个章我盖在角上，太角了，我就盖在这儿，在它字的下头也可以。这个没有具体的要求，啊，根据画面需要。这就是说我为大家用浓淡干湿笔墨来调整画的这篇